今日是中国著名文学家鲁迅的忌辰。鲁迅在1936年10月19日在上海病逝，终年56岁。鲁迅早年在日本学医，由于感受同胞饱受外国军国主义的欺凌，决心以文艺救国，用笔来唤醒民众。鲁迅的文章素来以笔锋凌厉、敢说敢言是见称。他的名作包括有《狂人日记》《孔乙己》和《阿 Q 正传》等，对当时中国的青年有深厚的影响。1938年，日军对中国步步进逼。那年的今日，日军向南推进，占领广州外围一条主要的河流。两日之后，广州市亦都沦陷，中国南方全面受到日军的威胁。港府在1973年今日公布一项长期性的租金管制法案，规定本港所有战后兴建的住宅楼宇租金增加率不可以超过21%，而且两年之内业主不可以再加租。新法案在同年12月1日开始生效，一直到1976年11月底期满。法案又规定业主收楼要由法庭批准，不过后来由于本港新楼越起越多，住宅单位供应充足，政府已经开始逐步撤销租管。87年今日的大股灾，相信依然令不少人犹有余悸。当日全球股市大幅下挫，很多投资者措手不及，引起恐慌性抛售，不少股民不计价位，但求将股票甩手。本港股市在这个情况之下亦都急剧下跌，恒生指数一日之内是跌了420点，恒指期货亦都因为股市跌势太急，两度停板。咁第二日，香港联合交易所宣布本港股市停市四日，希望可以稳定股市嘅跌势。不过呢个决定引起好多人嘅非议。咁四日之后，股市重开，跌势加剧。一日之内，恒生指数跌咗1100几点。1992年10月19日，中共十四大闭幕之后一日，邓小平喺佢女儿邓蓉嘅陪同之下，终于露面。接见十四大全体代表，邓小平肯定了这次大会的成绩，临离开的时候还对江泽民说希望大家继续努力。而新一届中央委员会举行过第一次全体会议，选出了中共权力核心的新成员。中央政治局常委除了原来的江泽民、李鹏、乔石和李瑞环之外，还加入了朱镕基、刘华清和胡锦涛。另外，一中全会对军方高层亦都作出重大的调动，杨尚昆和杨白冰两兄弟上上失去军中的要职。